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没什么事啊，早上起来先去遛个狗，带你们看一下我家狗，然后出去遛一下。妹妹，马上出去溜溜。来，在这，别动，坐好，坐好，坐。好，出发。现在疫情期间，因为小区路上没人，所以我一般在草坪上暂时就不给他们拴起来了。因为现在本来疫情期间嘛，这个路上也没人，所以就让他们稍微自由一点。他们两个很乖，也很听我的话，只要我一喊，就会在我的脚底下走，从来不会离我有1米远，所以安全性也比较靠谱，再加上路上也没车，很方便。走了。现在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小区啊，我们小区是拆迁安置房，所以停车不要钱，物业费也算相当于没有，它是生活垃圾费，生活垃圾费一个月是500块钱，5块钱，一个月是5块钱，在水电费里边一起就扣掉了。这个小区呢叫瑞庭苑，我们这边大概有5个小区。我们这个小区是比较拥挤的，因为它这边的房子盖的比较密集。它有一个小区最后盖的那个就非常大，看起来很舒服。但是那边它都是大套和中套。我们现在住的这个小区它是小套比较多，所以老人家比较多。我们这个小区呢，也可以被称作为老人区。因为都是小套嘛，所以老人家一个人住或者2个人住的比较多，所以我们这边都被称作为老人区。现在疫情期间啊，早上路上还是没有什么人啊。你看我出来遛狗，就遇到2个老人家，都没有人的，所以遛狗也不拴绳子也很安全，这一点大家放心啊。马上带大家到我们小区里边的菜场看一下，那里应该人比较多。现在我们把狗拴起来了。现在快到达菜场了，这边相对来讲人就开始多了。前面就是菜市场了，大家应该能看到吧？菜市场人还是比较多的。那边人比较多，我们就不过去了啊。我现在每天遛狗是围着这个小区绕一圈，大概20分钟就可以了，狗它也就方便好了。小区里边花开的还是挺漂亮的啊。这边是我们的小区门口，现在只有一个进出口，还是进出的人很多的，每天上班。好了，最后跟大家讲一下我们现在拆迁安置房的租房的大概价钱。我们这边小套如果是没有装潢的话，大概是在1500到1700之间；如果是装潢好了的，大概是1800到2000。中套的话就是基本上是1800到2000左右。大套的话相对来讲它不好租，所以还便宜一点，大套一般是2000出点头就可以了。当然我说的这个出点头是没有装潢的啊，如果装潢了的话大概要2500-2600。好，朋友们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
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帮我点一个关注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一期见。这就是我的生活。